兄姐妹平安，我们继续的来看马太福音第二十五章，我们要从第三十一节看到第四十六节，同样由我来读这一段的经文。当人子在他荣耀里同着众天使降临的时候，要坐在他荣耀的宝座上，万民都要聚集在他面前，他要把他们分别出来，好像牧羊的分别绵羊山羊一般，把绵羊安置在右边，山羊安置在左边。于是王要向那右边的说，你们这蒙我父赐福的，可来承受那创世以来为你们所预备的国，因为我饿了你们给我吃，渴了你们给我喝，我做客旅你们就留我住，我赤身肉体你们给我穿，我病了你们看顾我，我在监里你们来看我。那义人就回答说，主啊，我们什么时候见你饿了给你吃，渴了给你喝，什么时候见你做客旅留你住，或是赤身肉体给你穿，又什么时候见你病了或是在监里来看你呢？王要回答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坐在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了。王又要向那右左边的人说，你们这被咒诅的人离开我，进入那位魔鬼和他的使者所预备的永火里去，因为我饿了你们不给我吃，渴了你们不给我喝，我做客旅你们不留我住，我赤身肉体你们不给我穿，我病了我在监里你们不来看我。他们也要回答说，主啊，我们什么时候见你饿了或渴了，或做客旅，或赤身肉体，或病了，或在监里不伺候你呢？王要回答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不坐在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不坐在我身上。这些人要往永刑里去，那些义人要往永生里去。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今天就要从这一段经文来思想一个主题，就是当未来荣耀的时候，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得着祝福。好像我们前面两段所提的，我们在警醒当中祝福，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做好准备。我们在工作当中也是上帝的祝福，我们每一个人可以发挥才干。在未来那荣耀的日子，神仍然祝福我们。祝福我们呢，做什么事呢？在那荣耀当中，我们也给人祝福，或者在那荣耀之前，我们也可以成为这个世界的祝福。小的时候，我们在那个年代，我们都喜欢看一出连续剧，叫做《包青天》哦。听说他演了非常非常多集哈。我对那个剧其实没有太多的印象啊，因为其实我只是知道，每一次到了那个就开始唱那首歌的时候，应该就是到了最后那些坏人也准备要被审判的时候哈。我在说，很多时候我们在想这个有关于审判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想审判的时候。对于那些恶人，对于那些犯罪的人，他当然是一个很糟的时候，是一个好像他们对于他们所做的这些恶事被显露的时候，是他们遭灾的时候。可是各位弟兄姐妹，你有没有想过，那个最后审判，那个末后的日子，对于那些为义受苦的人，为义受逼迫的人，或者那些怀着冤屈的人，其实是一个极其荣耀的时刻。对于那一些他们长期被忽略，可是他们知道他们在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是神所喜悦的，从来不被这个世界上所认同，不被这个世界所接纳，甚至不在这个世界的主流，可是到了那一天的时候，却是他们荣耀的一个时刻。各位弟兄姐妹，这一段经文正是在讨论这样子的一个主题。他说，当人子在他的荣耀里同着众天使降临的时候，要坐在他荣耀的宝座上，那个时候呢，万民都要聚集在他的面前。这段经文提醒我们，在那末后的日子，不单单只是好像被审判而已，在那一天，人子也要坐在他的荣耀里面，所有的天子也会同他一起降临。当他坐在宝座上的时候，是万民哦，不是只有基督徒，是所有的人都要聚集在他的面前。主要把这一些人分别出来，简单来讲，要把它分开，好像牧羊的人分别绵羊跟山羊一样。各位弟兄姐妹，讲到牧羊跟山羊，我们可能会从我们的角度去理解，因为从我以前小的时候读这段经文，就会觉得哦，分别绵羊跟山羊好像很容易，因为我们想到的绵羊就是白白胖胖很多毛的这样子 ，OK 哈，然后就很可爱这样子。山羊我们就知道黑黑啊，然后留个胡子这样子，然后黑黑的这种概念。
其实在巴勒斯坦地的绵羊跟山羊其实没有太大，就是它在外观在颜色上不会有太大的一个区别。简单来讲，就是在那个审判来临之前，其实到底绵羊跟山羊，我要说连你有些你自己你都看不清楚，或者远远的看其实都是混在一起，因为颜色也跟土地的颜色都差不多，都是那种灰黑咖啡色的，你其实分不太清楚到底它是绵羊跟山羊。可是他在这里要表达一件事情，到了末后的日子，主会审判，在那个审判的过程当中，神有一个他的一个标准，而那个标准在这一段经文他用一个比喻，就是山羊跟绵羊，绵羊会被放置在右边，山羊被放置在左边。对那右边的说，这一段经文用两个平行的，他从31节呢一直到第40节完完全全谈山羊，从33节开始，41节呢一直到46节就在谈山羊，然后前面呢其实是在谈绵羊。他用两段平行的经文来凸显一个主题，也是用着类似的一个字眼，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会发现一件令人很惊讶的事情。他对那右边的说，你们这蒙我父赐福可以承受那创世以来为你们所预备的。简单来讲，就是当绵羊的很惊讶他是绵羊，这段经文呢被分别出来在左边，当山羊的也很惊讶他是山羊。简单来讲，这一些绵羊不知道他到底做了什么事情，他不知道原来他有这么大的一个恩典，一个应许，蒙我父所赐福的，而且要来承受那创世以来为我们所预备。这些绵羊搞不清楚说，哎，怎么会这样？然后他说，耶稣说，我饿了你们给我吃，我渴了你们给我喝，我做客旅你们留我住，我赤身肉体你们给我穿。然后这一些绵羊就说，什么时候啊？有吗？我什么时候给你吃？我什么时候给你喝？我什么时候给你穿？我什么时候接待你？而这个时候耶稣直接透过这个经文，透过这个王的回答告诉他们，其实是当他们坐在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主的身上。简单来讲，这一些绵羊他就在做一个他作为一个基督徒该做的事情，他其实已经领受了一个极大的恩典，他只不过把上帝的这个恩典很清楚的很实际的活在他自己的生命当中。他就当这样做的时候，而有一天这个审判的时候，而有一天到了这个末后的日子的时候，他得着奖赏。得着奖赏的原因是因为他愿意把上帝给他的这一切的恩典与人分享，成为别人的祝福。而作为山羊的呢，正好相反。耶稣在这里说，我渴了你们没有给我喝，我饿了你们没有给我吃，我没有地方住你们也不留我下来，我病了然后我没有衣服你们也不跟我穿，然后也不接待我。这些人说，有吗？我没有这样子做吗？而耶稣也再次告诉他，你们既不坐在这最小一个弟兄的身上，就是不坐在我身上。简单来讲，就是这一群的山羊，他们对于作为神的儿女，或者是对于他们生命当中所遇见的有需要的这一些人，他们其实并不想多做什么，多说什么，多祝福他们什么，他们只想在寻找他们生命当中的那个上帝，然后坐在那位上帝的身上，坐在那个他们以为的弥赛亚基督那位上帝的身上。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很多时候我们也活在如此的光景当中？我们还在寻找那些可爱的人去爱他，寻找那些我们所爱的人去爱他，我们在寻找那些我们觉得真的能够带给我们生命当中祝福，让我们的好像私语可以被看见的那一些地方而去？还是各位弟兄姐妹，你爱的是不是你所喜欢的？你愿意服侍不是你所愿的，而只是你就是愿意被上帝带领走在那样子的一条服侍的道路当中。我在说在这里谈到的一个是在末后的日子有一个极大的一个分别，那是绵羊与山羊的分别。可是在此之前，我在说在外观上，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是分不出来的。可是呢，在里面呢，其实我要说主完完全全明白我们所做的是什么。在这一段经文当中提醒，
我们成为神的儿女，不要只是在好像外在的这一些的言语行为上，更要在实际的生活当中成为人的祝福，人的帮助。所以在这段经文当中，我觉得有几个重要的提醒。第一个，他提醒我们，我们要真的学习在小事上，或者在一些很微小不起眼的人的身上去为他们做一些的事情。各位弟兄姐妹，我们需要学习帮助人。我们帮助人不是只是为了要从上帝那里得到奖赏，为了要证明你自己是绵羊，很多时候我们是为了证明自己是有怜悯心而去怜悯别人。各位弟兄姐妹，我们是绵羊是因为我们本来就是绵羊，我们本来里面就有基督的那样一个生命，我们自然就会去怜悯人。所以我鼓励弟兄姐妹常常留意我们生活当中有需要的人，而不是你觉得喜欢。有很多基督徒只帮助基督徒，我觉得这真的是他大错特错，大错特错。很多时候我们的眼光短小，我们只想把恩典留在教会里面。各位弟兄姐妹，我们需要在教会当中我们所得着的一切的恩典，我们需要跟这个世界分享，这才是福音。第二个呢，是我们在帮助人的时候，我们需要毫不计较，因为很多时候我们还是会计算，当我们付出的时候，我们需要希望会有收获，可是很多时候不应当是这样子的。我们需要帮助人是从我们内心当中的那个本性而出，甚至很多时候我们是为了要让他信耶稣我们才帮助他。各位弟兄姐妹，我要说这些受帮助的人立刻就知道，其实你不是真心的帮助我，不是真心的爱我，你只是要我信耶稣，你只是为了要达到你生命当中的一个传福音的目的而已而爱我。而最后呢，我要提醒，或者这段经文当中提醒我们的，你帮助人，你爱人，你怜悯人，其实就是坐在主的身上。这一切不是因为耶稣基督用这些律法要来限制你，不这样做你就会失去救恩，你不这样做你就是山羊，而是他是告诉你，你是绵羊，你就活出绵羊该有的样子。弟兄姐妹，我期望我们每一个人有一天被分别的时候，我们都在右边，我们都在主的手中，因为我们看见我们生命当中有需要的人，我们就愿意去怜悯，我们就愿意慷慨的更多的以慈爱来待人。从我们自己开始，从我们的小组开始，从我们自己的教会开始，去连续我们的邻舍，而那个邻舍不要你自己选，那个邻舍主会把他带到你的面前来。我要邀请你跟我一起来祷告。主，谢谢你在那末后的日子里面，你提醒我们一件很重要的事，是我们需要给别人祝福，因为我们本身就是一个被祝福的人，是耶稣基督的救恩临到我们生命当中，以至于主啊，再来的时候，我们都可以在你的面前成为你自己的儿女，成为那好像被你分别出来的绵羊。主，我们既自称为绵羊，还只要求你帮助我们，就按照着绵羊该有的那性情去活。当有人饿了，有人渴了，有人下在监里，有人赤身肉体，主啊，有人生病，主，我们就照他们的需要，主，我们去爱他，不是为了要从你那里得到奖赏，不是为了要用这个来证明我们是谁，而是主，因为我们是你的孩子，让这一切成为我们内里发出的一个自然的本性。主，愿这样子不在我们当中不成为一个律法，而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实际。谢谢耶稣给我们这样一个生命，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